我们过去的理解，投票好像都是在礼拜六。那如果是礼拜六的话，那个周末应该是10月12号。那为什么在礼拜天，我们也不太了解。我想我们一切都尽量尊重中选会的安排。那假如他们确定是10月13号，那我们也会配合。最近对这个时辰已经不是10月5号，是至少是可以去过个生日，好好过生日。不敢过，还是要好好的准备好，打好这一场选战。但是会尽量，一有空的时候还是要陪陪家人，太太、女儿、妈妈。谢谢。是非常有信心吗？对这一场罢免？如同我跟大家说明的，我们这一场是要告诉更多的民众，需要出来投不同意罢免这个选项，而不是支持谢国梁在家不投票。所以，我想如果只要宣导能够到位，让大家都了解这个选票选项的话，依目前的民意依规，我是会胜选。会不会觉得这个罢免并没有理由啊？现在已经演变成不是公民团体的主张，而是政党对决。罢免已经很明显的，不管从现在还是到明年，都被拿来作为重选的一种工具。那我觉得此风不可长。我也希望台湾不要有这样子遏制的这种罢免的风潮。所以我希望从我这个案子会是最后一个罢免案。